弟兄姐妹，我们要留心听圣灵的声音哈，留心听圣灵的声音。那有时候神会借着先知，借着教会的属灵的领袖来对我们说话，我们一定要小心听上帝对我们所说的话。那今天我们要读的是27章，使徒行传27章14节到26节，我们一起来读。不多几时，狂风从岛上扑下来，那风名叫有拉格罗，船被风抓住，抵不住风，我们就任风刮去，贴着一个小岛的背风岸奔行。那岛名叫高大，在那里紧紧收住了小船。既然把小船拉上来，就用缆绳捆绑船底，又恐怕在塞尔底沙滩上搁了浅，就落下蓬来，任船飘去。我们被风浪逼得甚急。第二天，众人就把货物抛在海里。到第3天，他们又亲手把船上的器具抛弃了。太阳和星辰多日不显露，又有狂风大浪吹逼，我们得救的指望就都绝了。众人多日没有吃什么，保罗就出来站在他们中间说：众位，你们本该听我的话，不离开革哩底，免得遭这样子的损伤破坏。现在我还劝你们放心，你们的性命一个也不失上，唯独失上这船。因我所属所侍奉的神，他的使者昨夜站在我的旁边说：保罗，不要害怕，你必定站在该撒面前，并且与你同船的人，神都赐给你了。所以众位可以放心，我信神，他怎样对我说，事情也要怎样成就。只是我们必要撞在一个岛上。弟兄姐妹，你看见他们不肯听保罗的话，他们不肯听保罗的话。那很特别，我今天看见这个风也有名字哈，这个大风啊，这个名字叫做什么？有拉格鲁啊，有拉格鲁。上个礼拜这个前一个有台风来哦，那这个台风的名字很特别，叫做玛利亚哈，玛利亚。那玛利亚不是耶稣的妈妈吗？所以有一个孩子在祷告的时候，他说主耶稣你妈妈来的时候，请你不要让她下太大的雨哈。他说你妈妈来的时候，那真是很有意思，一个孩子的祷告。那我们今天看见保罗呢，他早就告诉他们行船很危险，船要受到损伤，大遭毁坏破坏了，甚至连命都难保。但是百夫长宁可相信船长相信了船东跟船长，他不相信保罗所说的话。那弟兄姐妹，请你记得我们一定不要相信所谓专家说的话，神说的话才是最后的结论啊。约阿斯王呢，大大的得胜，因为他见证了一件事，他说：信耶和华你的神，就必立稳；信他的先知，就必亨通。如果你要立稳，你就要信耶和华你的神。那你要亨通，你就要听了，你就是要听先知对你所说的话。所以弟兄姐妹，感谢主，今天先知的话也是一样，都记载在哪里呢？就是记载在圣经的里面。而今天的先知多半也是透过圣经的话来启示神的心意。所以我们不要听自己自以为是我们也不要听人说什么哈。那当弟兄姐妹运用先知的恩赐来对我们说话的时候，弟兄姐妹，我们要学习玛利亚的方法。玛利亚听见以后，就放在心里反复思想，要去查验。这保罗说，所有先知的话都需要去查验哈。那查验第一个，弟兄姐妹，怎么样去查验呢？第一个就是第一个是合不合圣经的法则。合不合圣经的法则哈？那比如说有人说主感动我今天不要去崇拜。那弟兄姐妹不要去聚会他说就在家里面祷告就可以。弟兄姐妹，我告诉你，这一个我认为不可能是从圣灵来的，神不会启示你这样子的话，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说要怎么样，要不可以停止聚会哈。那弟兄姐妹，神不会似是而非一下这样一下那样，神的话它是利益，所以你一定要去查验合不合圣经。第二个，
还有圣灵住在我们里面，圣灵也会感动我们，让我们知道我们所做的是不是合乎圣经。如果你平安，所以圣经告诉我们说，你要按着神的这个你的心里的平安而行事。那如果你觉得不平安，那弟兄姐妹，你的良心过不去，那你一定不要去做哈。那有一个弟兄呢，他就说因为有一个他很要好的朋友，就跟他推销一个产品，一个就是我讲的产品是一个金融产品啊。那后来呢，哇，好像他就告诉他说，我在金融界里面做了这么多年，我觉得这个计划这个产品呢是一定可以成功，一定会非常非常的这个带来的利润啊，什么东西一定是非常的好啊。那他也很动心啊，他觉得他的朋友呢是一个非常在这方面已经做很多年，而且他的建议应该是没有问题啊，所以他就很想这样要做啊。那然后他回家的时候跟他的太太讲，那太太姐妹呢就告诉他说，那我们一起来祷告啊，一起祷告。他说我不懂金融的东西啊，但是我们一起来祷告。当他祷告的时候，他们祷告的时候，圣灵就在那里面告诉他说，不要动，不要把你的钱投在那个里面。那所以当他们所以第二天呢，那个他的朋友打电话给他的时候，他就告诉他说，我们昨天的祷告，我们心里觉得不平安，所以呢，对不起，我今天呢，我昨天虽然答应你，但是我觉得我还是要顺服我里面的感动，我就不买。那他的朋友当然很生气啊，就怎么样，他说你一定会后悔，一定会后悔。那弟兄姐妹，真的，后来这个弟兄自己做见证，3个月以后，他后来他就知道，他的这个朋友竟然呢所投资的通通都泡汤了，都泡汤，所以他就感谢神。感谢神。所以弟兄姐妹，每一件事情都需要去查验。第一个，合不合圣经；第二个，圣灵在你里面有没有平安？没有平安就千万要小心了。第三个就是属灵的权柄，属灵的权柄哈，属灵权柄，让属灵权柄帮助你，让你去认定是还是不是。所以求主帮助。我们知道为什么要这个婚前的辅导，其实不是你决定要结婚了你才来辅导，而是你们开始觉得你们有两方面交往了一段时间，觉得我们好像有这样的心意。好，但是先等一下，我们去找我们的属灵的遮盖，请他来指教我们，来分析我们。因为姐妹，因为其实是这样，当局者迷哈，那旁观者清嘛，你一定要有旁边的人来帮助你。弟兄姐妹，属灵的遮盖就是神给你的一个非常大的保护。那以前呢，我在士林做3牧区，很大部分人都是准备要结婚了，已经决定要结婚了，才来找我，说要做婚前辅导。那结果我已经不能够，我就告诉他们你们的状况怎样，很多的事情都没有解决，都是有问题的，可是已经来不及了，这个婚期都已经定了。那结果呢，就等于最后就是叫做勉强结婚。那只有这样的结果，我告诉他们说，你们如果真的要往前面走，你们所受到的挑战会比别人多的还要更多。真的，这个结婚没有2个月，1个多月就已经闹到不可开交。但是感谢主的恩典，他们都是敬畏主2个人都愿意放下自己，所以还有机会让他们能够得着。所以弟兄姐妹，感谢主当你经过这3个，你就会很清楚是不是从主来的哈，从主来的。求主帮助我们，跟随你的牧人，跟随你的教会，跟随教会的教宗，你就必蒙保守，就必蒙恩惠。和弟兄姐妹，不要以为这件事情不跟这个投资的事情跟牧师应该不会有什么关系啊，对不？弟兄姐妹，我牧师不一定懂得这个金融或投资，但是牧师懂得什么？懂得神，
懂得神的心意，懂得圣灵的感动。弟兄姐妹，圣灵的常常会借着你属灵的领袖来帮助你，来告诉你该做还是不该做哈。所以弟兄姐妹，感谢主，上帝的恩典这满满的是够我们用的。主与你同在，祝福你这个礼拜必定是一个美好的一周。阿们。